手机呢？哎，你刚刚讲的电话，那件衣服拉一后面拉一下好了，后面。用到我的 FB 粉丝台。可以问大家有听得清楚吗？可以问大家听得清楚吗？嗨，各位好朋友，一个人在家的时候你都做什么呢？我今天选择做直播，跟各位我们的粉丝好好的交流交流，分享一下健康的资讯。第一次在这个地方做直播，要先问问大家声音听得到吗？因为上一次好多朋友跟我说声音好小哦，因为有时候在外面声音都好小。嗯，侯浩粉丝呀，柳印下午好 ，Catherine 你好，小军。很开心哦，好多朋友。哦，轩明，嘿，也是我的头号粉丝，好，欢迎大家上线哦。好，嗨，第一次做直播哦，所以呢，我们还在测试我们的设备，如果大家觉得这个光还不错，然后声音也不错，给我们按赞哦，或者按这个大心哦，让我们知道。好，大家一定很好奇，对不对？我到底是在哪里做直播呢？那当然，巨蟹座是最恋家的，最居家的，我就是在我的窝啦，在我家里面开直播啊，也欢迎大家收看我的健康 4.0第一次直播的试播啊，不算正式开播，我们试播哇，所以你看到哇，真的是很棒哦，又抢到时机看到我们第一次试播。那我刚说了，这是我的窝哈，我喜欢窝在家里。那我觉得常常四处奔跑跟大家分享，当然很好。可是有时候呢，去了这里没到那里，有的粉丝就万叹，还有的时候东奔西跑也蛮累的。所以我决定呢，正式把我的健康 4.0 开播咯。那这样子我就可以常常定期的譬如说礼拜五下午3点就来跟大家分享健康，每个星期一次。不过大家也不用担心说哦，那以后又是在这个隔空见面，没有办法真的面对面吗？不会的啦，我还是会继续当健康大使哦，所以我未来的健康大使的行程还是会继续走，请大家密切关注我的列车开到哪里了，我们可以在那里相见欢另外我也会有一些演讲的话，也会在我的粉丝页通知大家。那今天呢，我们想来聊聊什么？当然是聊聊健康啦。那我在的地方呢，就是我家的全食物厨房啊，我喜欢吃全食物，所以准备的食物都是全食物。那这里呢，就是我的全食物厨房，也是我家的健康营养中心。我一直梦想着要有一个开放式的厨房，因为我觉得一个家里最重要的地方当然就是厨房了。因为这里可以让全家人一起在这里做餐，一起在这里，甚至餐厅就在旁边，所以每个人回家的时候先到厨房看妈妈在不在，今天有什么好料，现在有什么东西好吃的。然后我们做餐的时候呢，有一个宽敞的空间现在包括我还有我家两个暖男厨师，所以这里常常是人烟密布的，是我家人口密集度最高的地方。
我也一直要有一个中岛啊，因为我觉得有一个中岛呢就很方便。那些今天呢，我们就在这里利用我的中岛来跟大家做两道食物的示范，也分享一下最近的节气我们要怎么样的来保养自己。大家知道现在是什么节气吗？如果知道的话呢，给我们写上来哟。啊，哎，知道了吗？是什么？最近是什么节气？大家有注意吗？哦，天气越来温度越低了，对不对？所以现在已经进到寒露，也就是秋天的最后一个节气，马上就要立冬了，也就是说秋天已经走到尾声了。那虽然呢，北部已经开始有点凉意了，但是我相信啊，在那个南部呢，可能还是很热的。那在这个季节我们要注意什么保养呢？因为以前是在比如说大陆的北方啊，所以我们当初的《黄帝内经》写的时候都会说，哎呀，这个时候当然是要防寒了。对，防寒很重要。我的做法呢，就是从秋天一开始我就开始穿上了袜子，因为很多人说这样子呢就可以避免寒气由脚底进入。然后大家可以看到我在这里围了一条小小的围巾，这也是我的防寒的宝物哦。因为我的喉咙呢小的时候没有注意保养，然后后来用的又很多，所以它非常的怕风寒，我一年四季几乎都围围巾。所以像这样的天气呢，我就在这里围一个小围巾，哎，立刻就暖了，而且呢连我后面啊一些穴道呢也保护到了，感冒啦或者咳嗽啦或者觉得寒冷的机会就大大降低。我觉得这真是一个恩物，而且我觉得也很时尚。我在一个时尚秀里面哈，看到他们哎挂一些这样的小丝巾，我觉得很好，就立刻如法炮制。当然是我自己的形式，那这样子呢还可以遮脖纹哦。所以跟我一样有一点年纪的人呢，可以试试看这个造型。我晚上睡觉的时候，有时候我盖棉被觉得挺暖了，可是如果我没有戴围巾的话，哎，还是会觉得喉咙这里凉凉的，甚至就会有点咳嗽。那我也跟很多朋友分享，我发现很多朋友都有这样的问题，所以我跟他们说我都会围一条小围巾啊，睡觉。那他们如法炮制以后都说，哎，那个咳嗽啦或者有痰啦或者晚上觉得这里寒凉不舒服的感觉都会少很多。好，那防秋燥，我们说秋天啊，除了防寒以外，其实在宝岛台湾更重要的是防秋燥。不晓得大家觉得最近是不是很燥，喉咙干干的啊，所以常常会声音嘶哑啦，或因此而咳嗽啦、干咳，或者有的人很不舒服会容易感冒。所以秋天呢，第一个防燥要喝什么呢？要喝药王。哎，什么是药王呢？知道吗？赶快看粉丝有没有答对。是药王是什么呢？哎，遮脖纹是真的，对对对。好，哦，有人说买了老师推荐调理机，跟我用一样的，真的很漂亮哈，放在厨房里很显色。哎，还没有人答哦，对，是什么呢？有啊，哦，我的这里比较慢啊。有人答秋天寒露霜降。对，我说防燥要喝药王，药王是什么？以前我问的时候，很多人就跟我说，哦，高丽参啊。或者是灵芝啊，都不是，是我们生命最重要的元素，占了我们身体啊70%，在我们血管里面它占了90%，那是什么呢？答对了吗？就是好水哦，就是水哦。所以我最重视我家的水。这里呢，就是大家也都知道，我有一个自己的专为自己打造的一个好水机。那现在呢，我就接了这个好水，因为跟大家讲讲，也有点渴了。它是可以直饮的，也就是说马上可以立刻喝，非常的甘甜。但是到了秋天，我春夏都是立刻喝，但是秋天呢，我觉得要稍微暖一点，所以我就会加一点点的温水，让它变成温温的。其实为什么第一个讲水？因为我已经觉得口渴了。哇，真的很甘甜，温度又刚好，所以非常非常的棒。那还可以做什么呢？秋天要少吃点辛辣啊，如果你很喜欢
吃辛辣的东西，喜欢吃麻辣锅的话，秋天要少吃一点，但是可以吃一点点酸，所以你可以切点柠檬片放在上面，还可以像我一样啊，这是小金桔，我早先做的。怎么做呢？我把小金桔洗干净了，让它把它擦干，然后在它的口上呢，在头上切一个十字形，然后我把它摆在我的小这个北鼎粉样壶里面，然后让它排好，然后上面撒上冰糖，然后开那个你要看你要煮十分钟就花果茶，然后让它慢慢的炖煮。如果你觉得哎十分钟以后它还没有融化那么好，你可以再炖煮十分钟。以前我都要用这个锅来做，那常常会烧焦啊，会还要固火，很麻烦。现在用这个就很方便了。哎，然后我就把它加进去。因为秋天呢要吃点酸嘛，所以这柑橘是最应时的，而且大家也知道荆棘就很保护喉咙，所以在这时候吃一点荆棘茶非常的好。嗯，酸酸的，我放了很少的糖，如果你喜欢甜一点你也可以放一点糖。这是一个咖啡店老板私房的荆棘茶，然后我喝了觉得超好喝，问他怎么做，他就告诉我，传授我这个秘方，今天传授给大家，回去可以试做一下，因为现在荆棘产的也很多。嗯，超好喝的，还要再来一点。因为这个我的这个水呢是比较小分子的水啊，然后它是非常纯净，然后有矿物质，所以它本身就非常甘甜，然后因为水分子小，所以很容易把这个荆棘的味道就给它渗透出来啊，真的非常的好。啊，不能一直顾着喝茶哈，所以还要赶快来跟大家讲讲。我们刚刚说现在是霜降，所以霜降要防燥。那有哪些防燥的好的食物呢？当然第一个就是银耳。其实我不止秋天吃银耳，我经常几乎一年四季都吃银耳，因为银耳大家都知道它含有很多的多糖体，它可以防癌，然后它也很这个滋阴啊，因为女生嘛都喜欢滋阴，然后会美化我们的肌肤，还有帮助我们排便顺畅，更重要的它是白色的，所以它润肺啊，这么好的东西啊，还可以让我们皮肤端一端，所以要多吃一点。哇，大家看我这好大的一朵，这么大一朵啊，其实它是我泡出来的，它原来呢装在盒子里，来我们看看它的本尊，它装在盒子里是这样的啊，这是亚太银耳，亚大银耳啊，亚大银耳是亚洲大学研发的，所以呢它听说是用台湾的原生种，然后种在一个特别的栽培瓶里面啊，所以它可以长得非常的好。那它原来这么小一朵，经过我用好水来，这是我浸泡的另外一朵，哇，你看经过好水浸泡了以后多晶莹剔透啊，看着本身就好疗愈哦啊，这个因为它的胶质特别多，因为它们有专利啊，所以它的胶质特别多，然后我为什么喜欢用新鲜的，因为新鲜的你就不用担心有硫化物的问题，然后煮起来的时候它的胶质那个哇不知道怎么说，那你看着它那个胶质四溢的样子就非常的开心。好，所以选好食物做好食物是我最大的就嗜好，也是我觉得很愉快的事情。那现在呢我就来要用我的北鼎壶煮银耳百合莲子啊，再加上红枣和这个枸杞子。我先把红枣呢先洗一洗，我什么东西呢都会要用好水来洗，因为我觉得这样洗过以后呢自己比较放心，然后它有时候用好水浸泡一下会让它的营养分更好。那红枣等一下要用刀子划两刀，每一部分划两刀。我现在先把银耳放下去。好，哇，现在有276位粉丝在线上哦，希望今天能够破纪录，好不好？如果今天能够破纪录啊，我就会持续定期的分享。希望今天能不能破500呢？帮我赶快分享哦，
请你的朋友都来看我的直播，因为我做过的下次就不一定会做咯。好，希望每次都做不一样的料理给大家。你看它一朵一朵的把它掰开，真的好棒哦。我觉得用好的食物啊，用当季对的季节好的食物来滋养自己的身体是很棒的。其实因为它会胀得很多，所以呢我就不会用太多的银耳啊，这样几朵就可以就很好了。然后接下来当然就是要加好水咯，这是我刚刚啊滴出来的好水。我们先放一部分，可能还要多一点水。好，在它多水的时候呢，我就把我刚刚这是泡好的百合，百合比较不需要那么多时间泡，所以呢大概泡个30分钟就好了。我今天放了多一点的百合，因为百合呢也是好东西，它可以预防发炎啊，预防这个风寒咳嗽，然后对尤其对那个热咳很有好处啊。然后它可以抗发炎，还可以那个安眠，帮助我们减少那个尿酸，都是非常好的东西。所以加百合止咳啊。这里呢就是莲子，莲子千万别泡啊，你泡了以后它就会煮不开。那这个莲子呢，就是把它洗一下，虽然很干净，但是我还是洗一下啊，洗一下。什么都用我的好水洗一下，我最放心了。然后把莲子放下去，接下来就要放红枣咯。放红枣的时候呢，我习惯的红枣其实不煮也可以吃的，因为它是水果，但我习惯的每个地方给它切一切，这样子呢它的那个红枣的味道比较容易出来，营养也容易比较出，营养也会释放的比较多。曾经有人问好水如果给小孩喝可以止饮吗？可以的。有一次我在那个做健康大使的时候，就一个妈妈带了她的几个月的小 baby 来，然后她就给小 baby 喝那个水，没有想到那个小 baby 平常不是那么爱喝水的，就一直喝一直喝，妈妈好开心哦。当场呢她就说哎，她也喜欢这个滤水净水器，所以呢她就说她要把这个活水机带回去啊。我也觉得很开心啊，让她的小孩这么小的小 baby那个口齿是很怎么讲，很清纯的，所以他可以喝出好水的滋味，他就喜欢这个好水。好 ，OK， 然后我们就把它先放进去。我暂时不放糖，要的话呢，待会儿再来放。我想用这个养生汤，就是60分钟，然后把壶盖上。你就会说哎，为什么枸杞子没有放，因为枸杞子啊，它其实也是浆果类，它不要煮那么久，所以我大概快要好的时候呢，我可以从这里打开啊，这里还有一个盖子，啊，它有个盖子我再丢进去就可以了。嗯，我家好像因为我糖用的很少，好像今天没有准备那个糖，如果你喜欢的话可以用那个叫什么原色冰糖啊，加点原色冰糖。我有时候觉得光狗那个什么红枣的味道就已经很好了。好，这个呢我们就慢慢的等它炖一个小时，不过我们今天直播不会一个小时了，那个可能30分钟的时候呢，你就可以看到它已经炖得很绵密了，然后那个味道非常的好。诶，我来看看我的水加的怎么样。嗯，差不多这样子的水量正好。我很喜欢它，就是它可以煮，我以前常用电锅或其他的锅煮，那有时候会溢锅，然后电锅煮味道不好，有时候煮得烂烂的，可是用这个锅煮它非常神奇，就是银耳会非常的软烂 Q 弹，然后莲子松松的，但是还是整颗不会给你烂掉，然后每一个煮出来的味道都特别好，香气十足，所以用这个壶煮呢，不用担心啊，你要什么火啦、火候啦，要去看那关火了是不是开啦，怎你就完全的可以做你自己的事情。到一个小时以后，它就煮好了，而且好处就是它煮起来特别的好吃，因为它是变平的，所以他们在设计上呢，就我觉得他们在里面藏了一个魔术师，烹调的魔术师，
它就会是食物的那些食，就是食材特性，然后把它煮到恰到好处，这滋味特别好。嗯，有没有朋友试过啊？有试过的告诉我，是不是觉得特别好吃呢？来，王，怎么我看不到了呢？哦，有有有，哦，好，对对对，哦，好多人分享，好多看到好多大型，还有按赞。好，我们让它慢慢的煮哦。然后呢，这个时候我就来介绍一下秋天啊适合的食材，在这个季节要吃些什么东西比较好。我们常说秋天要润哪里？润肺啊，润肺。所以润肺要多吃什么颜色的食物？刚刚有说咯，白色，白色润肺，好，白色润肺。所以我们刚刚加的那个银耳啦、莲子啦、百合啦，都是白色的食物。还有我也常常喜欢洋葱，因为最近感冒的人实在太多了，我周边的人好多都沦陷了，所以有的时候呢，我都会带洋葱啊去。如果我要去一些聚会人多的地方，我真巴不得把我的洋葱带去。为什么呢？因为洋葱呢，它其实是可以帮助杀菌，可以净化周边的空气。所以如果你在办公室里，结果你发现哇，左边、右边、后面、前面，哎，大家都感冒了，怎么办呢？带个洋葱去啊，把头切掉，把它稍微剥开一点啊，然后就放在一个碗里面或者一个杯子里面，然后它就会散发一些气息。或者说你就把它切开两放两颗。前面一颗后面一颗，来形成一个壁垒来保护你，它就可以杀菌。我有一个朋友呢，他是肾脏洗肾医院的院长，他跟我说好神奇哦，因为洗肾的病人呢，他们的免疫力真的比较低，所以常常容易感冒。所以他为了保护那些来洗肾的病人，他在他的这个病房里面就会放很多很多的洋葱，然后他就会发现，真巧合，那个咳嗽最厉害的那一床啊，等他那个到了晚上去看，那边呢那个洋葱都黑了，所以他觉得放洋葱真的很有效果，所以大家不妨试试看。那洋葱还可以怎么用呢？其实我今天这里也可以有一锅两，就是一壶两味。因为这个呢，壶是它有好处的，就是它里面其实有一个炖盅。那我在这个炖盅里面，我最喜欢利用这个炖盅，就是做那个，优格。我下次也会做优格给大家吃哦。然后做我最喜欢的一道甜点，我都不让大家吃甜点，不让我家人吃甜点。可是那道甜点呢，我就鼓励他们多吃，我自己也很喜欢吃，吃了。又补钙又补血，是什么呢？先卖个关子，定期收看我的这个直播，就不会错过这种健康养生的好资讯。好，那这个洋葱我会怎么办呢？我会把它洗干净，其实在这里也可以哦，对，我还习惯在那边，其实在这里可以洗干净。但是我其实也会喜欢用我的菊宝给它喷一下，但是最好是用泡了。不过因为现在是在直播嘛，所以我就示范一个是更快的，我就这样子把它里面的灰尘啊，或者是可能有的农药啊，或者其他的东西把它解离掉，让它溶解掉或者带走啊。因为这个洋葱，这个是本省产的啦，大家会蒸吗？本省的话就比较小一点，然后是这样子。长形的，这是台湾屏东产的，如果是外来的就会比较大。那我通常尽量买本地的，因为他们就说要养生就要当地当季咯。是我的小砧板，然后呢我就把头，因为很多人都问我说，哎，我曾经讲说可以利用炖洋葱啊，然后来这个改善你的咳嗽，或者是改善你的气管发炎。那怎么做呢？我现在就做给大家看，非常的简单。我们把洋葱的外皮扒掉，其实不要扒那么厚，我每次扒的时候就很难过，因为后来有研究说这个核皮呢就是它钙最多的地方，可惜我们吃的时候真的是不好吃，所以必须把它切掉。
大家就看我很龟毛啊，都会那个什么都要切一下切一下，然后我就把它切开。然后整个放进去，不用加水哦，啊，这样就可以了。刚刚呢，没有想到说要示范这一道，所以我的那个水放多了。如果水你放在1000cc 的那里的时候呢，你就可以用这个炖盅架架着，然后把它放在上面。所以我有时候煮汤的时候就把它放下去。那今天因为是煮银耳，然后我刚贪心多煮了一些，而且银耳呢它比较，你看它就会比较容易有那个泡沫，所以这样的时候呢我们可以把它打开，让那个 它就不会有什么溢糊的现象，然后我们今天就没有把它放进去，但平常你是可以这样做的，那你就可以有一壶起两种味啊，就是可以享受到既这个滋阴啊润肺，然后呢还可以抑制咳嗽感冒的两个食物。那做好了以后怎么办呢？很简单，这是我隐藏的垃圾桶。做好了怎么办呢？你那个洋葱做完了以后你就可以直接喝。如果你怕辛辣的话呢，你还可以加点蜂蜜跟它一起炖，因为蜂蜜也是秋天的好东西哦，秋天润肺的好东西。所以在秋天的时候特别到了晚上，他们说朝颜晚蜜啊，晚上吃点蜜，然后我都伴随着这个香蕉啊，然后倒一点蜂蜜，然后香蕉呢如果你优雅一点，就把它切一片一片的蘸着蜂蜜吃。如果你像我一样，我就把它剥开，然后蘸着一口咬，因为反正是自己吃。哇，不仅非常的好吃，而且第二天呢效果非常的好啊，也就是说不仅润肺也润肠，所以呢你的便便就会很顺畅啊，非常的好。这个也是秋天大家可以享受的，我都用这些天然的甜点，所以你不用特别去吃什么蛋糕啦，或者是说哦万圣节不给糖就捣蛋了，我是很少去吃那些糖果，那我都会用天然的糖味，这个水果里面的甜或者是蜂蜜的甜，那特别是这个季节哦，吃蜂蜜是特别好的。如果你有点咳嗽的话，你也可以加点那个蜂蜜在里面，就可以帮助你润肺止咳啊。还有呢，梨也很好啊。我有的时候就是像这个梨呢，哎，它有一点斑斑点点，通常我就把它用菊宝洗干净了。我会把那些比较不干净的地方稍微刮一刮，然后在这里。我通常是把它切的大块大块一点，然后把蜂蜜倒在这里，然后整个放到那个炖盅里面去炖啊。如果那个盅不够大，你把它那个切小一点也可以，就切一块一块的放到盅里面。就最重要的是要连皮带籽。有一个中医师啊，以前上我的节目啊，就说很多人跟他抱怨说，哎呀，你说那个炖梨可以这个止咳化痰，一点效果都没有。他说你怎么炖的？那患者就说了，他说那你当然没有效果了，因为你把最有效果的皮和籽都拿掉了，所以炖的时候要连皮带籽。如果呢有咳嗽有痰，也可以加一些干贝啊，贝母粉放在上面跟蜂蜜一起炖，也是蛮棒的啊，一道可以帮助大家预防感冒或者已经感冒了都可以用。好啊，这个秋天呢还有很多哦好的食材，譬如说我最近呢常常吃这个就美人腿，美人腿现在真的是又香又甜。其实我觉得它也非常好做，就是把它的外壳就洗干净了，把它的外壳拔掉，我通常也不拔太多，差不多就好了，然后整颗拿进去蒸啊，蒸完以后呢超好吃的，大概扒到这样子啊，或者上面再多扒一点，然后拿去蒸，蒸完了以后再把它整个的脱壳掉。我们常常就是把这里切掉一点，然后蒸好了以后，我儿子都这样拿着嚼，因为非常非常的香甜啊，这也是这个季节非常好的一个蔬菜。其实茭白笋呢，它的热量非常低哦。如果你想这个减肥的话呢，可以多吃茭白，它100克才22大卡。然后它里面各种矿物质也很丰富。如果你
吃到的里面有黑点的那个茭白的话，恭喜你哈，那是有一个黑穗菌啊在里面，它的那个菌长在里面，那有了那个以后，它的好像钙质吗？它的营养是特别丰富的，它矿物质会更多，而且滋味会更好。所以呢，千万别像我以前年轻的时候，以为那是坏掉了、老掉了。很多人跟我说那是老的，不对，那是有黑穗菌在里面，所以非常好，要把它保留下来啊。然后特别要挑那条来吃。好，老天爷真的好像很知道哈，我们在什么季节要吃什么。所以呢，他说要白的嘛。所以我们就知道快安生他就给我们大白柚，因为你切开里面就是好，就是白白的，哇，大白柚真的超甜，现在的大白柚超甜超好吃，我们家三个人一下就可以吃完一个，不过柚子的热量听说也蛮高的，所以吃的时候还是要按比例来吃哈。柚子也有很多的好处啊，像现在的它就是也是可以带给我们很丰富的维生素 C， 还有也可以帮助我们带很多的膳食纤维，还有很多的矿物质啊。那它最大好处是可以降血压，但是如果你已经在吃高血压药了啊，或者你有吃抗凝血剂，那你吃柚子的分量就要特别留意哦，因为它会加重那个成分，因为也就是说它本身就已经有降血压或者抗凝血的效果，如果你已经在吃药的话的分量就要跟医生商量商量，或者就要减少一点，不能吃太多，以免发生双重效果，就血压降太低，或者抗凝血的作用太强，也是不好的啊。这也是我非常喜欢的水果啊，因为我说秋天可以吃点维酸嘛，那橘子呢维生素 C 好多哦，所以吃起来又很方便，所以我如果去上班的话呢，我通常会带一个橘子一根香蕉做我的下午茶点心啊，或者是就是一天补齐我的水果的量就很棒。好啊，你们看它上面冒的泡泡，煮的非常的过瘾。那我最开心的就是这样，你完全不需要理它，我这个时候就会去写稿，写完稿呢，哎，我就有一壶非常好的银耳莲子汤。那接下来我还要做什么呢？陈姐，刚有那个 Rebecca 问说，就是糊可不可以煮莲藕饭？莲藕饭，嗯，它可以煮饭哈，因为我通常是用那个粥来煮饭。嗯、那如果你要煮莲藕饭的话，你是指那个莲藕放在里面跟米一起煮吗？那当然是可以的啦，就看分量的问题。那如果利用外锅煮饭，我还没有煮过。那可以，哎，我来研究一下。不过你这样一说，我的冰箱里面倒是有莲藕的，就我买了一长条的莲藕。那回来的时候呢，可能一下子用不完，所以我会把它洗好了，因为一次洗比较好，而且避免它坏。然后把它切片，然后把它切片以后放在冰箱里面冷冻起来，需要的时候就可以丢进去。所以如果你要煮莲藕饭的话，你就可以，比如说你的米放多少，然后用莲藕取代多少。然后它的水就是一杯米大概一杯水，那看莲藕是不是要多加一点水，因为我没有经验，这个要试做过才知道，然后就可以煮出好吃的莲藕饭咯。嗯，你不妨试试看。哇，再来喝一口我的茶，公料不脆搭。还有多少时间呢？哦，有297个人还没有突破哦，请大家再帮我。现在有428了，428了，好，哇，太棒了，快要突破我要的500了啊！对对对，还有人留言说哦，蜂蜜炖水梨，连皮带籽，是的，哦，谢谢海燕你来了，哦，对，好久不见，哦，还有我们的赵慧慧，你帮我分享了，谢谢哦，好多朋友都说这个壶真的很好用，真的很好用，非常好。然后接下来我要再做一道，好，这一道是什么呢？啊，就是跟我们刚刚那个食材有异曲同工之妙啊。我家有两宝，粉样壶、美颜壶是一宝，然后这个呢，调理机是另外一宝。我现在就用这个我的另外一宝呢，做一道秋天非常适合的奶浆。用的材料依然是银耳、百合，但是我这次用了薏仁。
因为薏仁呢，润就是润燥或者去水都蛮好的，它也可以防秋燥。然后它这个是红皮的哦，红皮这是已经蒸熟了。我来给大家看一看啊，它的原貌是什么。大家别买错了，很多人买薏仁都买错，买成白的啦，或者是哦，都原来这里有一个啊，对对对，好，我们小编很贴心，已经帮大家准备好了，就是这一小盒，对，看起来没有，有黄褐色的皮，这就叫糙薏仁啊，我都喜欢吃全食物，那这就是我的全食物，因为它是连皮的，就是说它没有做更多的加工，所以它更多的营养啊，比如说很多的植化素啦，很多的矿物质，还有膳食纤维啦，在这个皮上都很多，就可以全部保留。吃这个呢，我有朋友这里买脖子上很多很多的那个息肉，然后他每天煮这个连带水，然后连肉吃，哎，喝了一段时间以后，整个息肉都脱了，都不见了。所以如果你有其他的皮肤病，也可以用这个方法试试看。不过薏仁呢，最多一天不要吃超过30克，因为吃更多没有更好啊，很多东西都叫过多也是毒，所以恰到好处就好了，一天最多吃30克。然后怀孕的妇女还有小孩子呢，也要特别注意，因为怀孕的妇女可能要少量吃，或者是不能吃得很频繁，因为它会帮助那个子宫，这个会使子宫叫什么？蠕动，哎，对对对对，会增加子宫的那个蠕动，可能会有早产的趋势，或者会让羊水减少，有这么一说，所以就尽量不要。然后我们把薏仁还有这个百合、银耳都要蒸熟了，蒸熟了。那蒸熟了以后呢，我们只要放到调理机里面啊，就可以打出好喝的奶浆。因为有的时候我把薏仁放在饭里面去煮，儿子有时候会挑剔，那有时候如果我们打成奶浆的时候呢，他就可能不知不觉就把它吃下去了，非常简单。我今天就是用大家现在都很喜欢的这个小红啊，小蜜。生理期可以喝得到吗？啊，生理期可以喝吗？生理期是可以喝的，生理期可以喝，没有问题。生理期，生理期就要避免酸的东西啊，但生理期是可以喝的。好，我们先把银耳放进去，看啊，这一朵一朵的，真的很美。OK， 然后百合干的是10克哦，然后再加上薏仁比较重，然后我们再加上热水，看这时候这个热水就派上用场啦。我们现在就常常这样子，我以前都是我先生以前喜欢用那个电水壶，可是电水壶一直烧，我觉得很非常浪费电，不环保。然后再加上我以前在主持节目的时候，有个专家告诉我说，电热水壶上面有一圈东西是含有一种化学物质，好像跟镍有关。他说那个呢，可能怀疑有致癌的可能，所以我就赶快，我家的那个电热水壶也用了很久了，所以就赶快把它扔掉了。然后我就开始用这个煮水，这个煮水超快哦，它前面有一个煮水键啊，大概6分钟到8分钟你就可以煮一壶水，然后我就把它灌在这里面。所以我要喝温热水的时候就从这里面喝。然后我要泡茶的时候也可以现煮，非常非常的方便。好，现在呢我们需要350cc， 来，我来拿个量杯。加别的不多，就是，哎，这种跟厨具相关的东西特别多。年轻的时候研究煮饭，就觉得自己饭煮那么好吃，应该就是工具不好，锅子不好，所以就一直买啊，直到买到这些，我觉得非常满意，又简单又好做，就不再浪费钱了。好，
那我现在呢要倒 350cc。 你看这个盖子也很棒，盖子都不用打开，就这样 350cc。 有个量杯还是比较精准的啦，我还有 timer 啊，这样子都弄好了以后呢，你就可以很放心啊，不用自己去拆啊，临时要去找工具也很麻烦的。这个好处呢就是它有一个这个卡榫，所以可以直接卡在上面，所以你要大小啊都把它卡好。然后这个呢就是它的盖子，它盖上去。好，你看啊，我都喜欢吃全食物，这每一个呢都是原样的食物，就原型食物的原型，然后不加任何调味料，我刚只加了好水啊，温热的好水。然后这个机器呢使用也很方便，一开始先让它慢慢的转动，就是觉得这个盖子稍微考验我，所以每次都觉得啊，可以的啊，对，力气太小，可能肌力不足，要小心点。好香哦，已经，哎呦，我水放的刚刚好，那打成像那个膏状，非常非常的棒啊！来，赶快喝一杯，用一个透明的杯子让大家看看。水晶玻璃杯，要对自己好一点啊！我对这些东西都是很舍得的。哇，它这个呢，大概有600，打出来650cc，两个人喝非常的好。哇，看这样子的浓稠的感觉，真的很棒，觉得生活很好，对不对？这么短短的时间就可以做出这么多好吃的东西，满足自己的胃，然后疗愈自己的身体，或者是说。滋养自己的身体，我觉得身心都得到疗愈，都得到滋养。嗯，好喝，我觉得下次我会多加一点水，我可能会加到400到450cc。那这样子呢，就它可以比较 creamy， 但是没有那么浓稠。这样等一下都大概都会结起来，结冻起来了。不好喝，对我来讲是好喝的。如果对一般挑剔的孩子、挑嘴的孩子的话，可以加点红枣，要不呢就要加点冰糖。嗯，我是觉得好香哦。嗯，你喜欢喝哪一种滋味的呢？原味的还是加糖的？原味的给我一好吗？喜欢要加点冰糖的给我二好吗？那这样子我就会知道，或者喜欢红枣的加三好了。哦，这样喜欢原味的加一，喜欢红枣的加二，喜欢加冰糖的加三。好，看看大家的口味如何。嗯，尽量给我留言哦，等一下直播完了我就会赶快再上线去看看有哪些粉丝给我留了什么话跟大家啊 say hello。 哦，现在有人问说普通艺人可以吗？啊，普通艺人，普通艺人当然也可以，但效果没那么好，所以就是如果可以的话，反正凭比明星被假艺人哈，你就买超艺人比较好。然后现在刚刚把那个枸杞放下去，哇，你看这枸杞也是啊，要洗一下比较好。然后它，我刚刚是洗过了，然后它很大一颗红的，然后我们再继续让它煮哦，继续让它煮。我这边闻到很
香浓的味道。所以呢，大概煮一个小时以后，我就会有很 Q 的这个银耳莲子汤啊。如果你想喝一样的银耳莲子汤，我做健康大使的时候可以到现场去哦，因为我每一场都会做这一道，你可以去尝尝看，用粉样壶或者是美颜壶，它煮出来的味道到底怎么样啊？因为你今天隔着这个空间你喝不到，那你可以看到，但是你喝不到，而且现在也还没煮好。那但是我去做健康大使的时候，你就可以喝到了啊。还有呢，我亲手也会做一些特别的料理给大家。对于今天的直播，不晓得大家还有没有什么问题想要跟我聊一聊的呢？我赶快来看一看哦。哦，他说现在周年庆买好水机很划算，昨天已经来安装好了。这是 Catherine Lin 啊、对，真的很棒。我也常常利用周年庆买东西，真的省很大啊、他说这些食材可以直接用果汁机打来喝吗？跟煮来吃直接有差吗？其实也可以，我只是示范两种啊，我也有另外一道啊，我就是可以把银耳打成像燕窝一样啊，然后再放进壶里面去煮，也很好吃。那也可以，你就直接像刚刚一样蒸熟了就用这个打啊，也可以直接这样喝，也蛮好喝的。所以这都是一种食用的方法，只是打过了以后呢，它就更容易吸收，然后你吃的时候比较快，就是。咋喝？嚼一嚼就好了。那个就要嚼比较久一点哦，但是那个也有滋味呀。有的时候全家坐下来，晚上吃个小甜汤，蛮好的啊。好，那个特别要跟大家讲一下，在那个台南和高雄的朋友啊，11月3号呢，我做健康大使的时间有点异动哦，因为有。刚好有个晚上卡了一个重要的事情，所以我们的时间提早了。在台南南纺呢是11:30到12:30，然后到高雄呢是2:30到3点啊，到3:30吧，3:10啊，到3:10哦，那天的时间就比较短一下啊，比较短一点，在统一时代，高雄统一时代。高雄时代统一时代的朋友，对不起咯，不过我在那40分钟里面一定讲最多的精华，然后呢一定还会跟大家签书，我会尽量提早一点到啊、然后跟大家 say hello。 好，我们今天直播我们的健康 4.0 首次试播就要到这里告一个段落咯，请大家尽量帮我点赞哦，然后一定要加抢先追踪，这样我直播的时候你才会看得到。还有我有很多的影片啊，在 YouTube 啊，所以欢迎订阅我的 YT 频道 YouTube 频道，然后呢你要开启小铃铛啊，所以这样有影片的时候也会通知到你哦啊。所以我的 FB 还有我的 YouTube 都是跟朋友们跟粉丝们分享的原地，大家有问题想要提问，也可以利用我的那个 YT 频道或者利用我的粉丝页啊，我们的小编都很认真，他都会把这个问题啊告诉拿来让我来帮大家回答。如果已经回答过的，他就可以直接帮大家很快速的回答；如果比较困难的问题，他就会直接的啊line给我，让我来帮大家回答。我也会常常上那个我的脸书和 line 去给大家回答问题。所以看到我直接回答的时候别意外哦，那真的是我真的很重视我们所有的粉丝，我也觉得能够分享健康给大家，帮助大家健康真的是非常美好的事情，是我一生做过我觉得最开心最美好的事情。所以呢我都会很用心很开心的来跟大家分享。那就到这里咯，对我们的直播的这个环境或者是我们使用的器具或者是声音大家满意吗？如果还有什么可以让我们做得更好的意见，也欢迎大家告诉我哦。好啦，就在这里跟大家说拜拜，祝大家周末愉快。